大家好，我是 Vivian， 欢迎收看今日快讯。新闻热搜，在9月22号中文网络流传一段视频，视频中美国总统拜登在白宫与英国首相约翰逊会面，白宫工作人员突然请所有在场记者退场，而一名女记者拍低了拜登的困态，当时她涨红块面不知所措，不断向工作人员摆弄着手势，同时还可以听到视频中女记者向她的同伴询问拜登是否失禁，怀疑是在现场闻到浓烈异味。所以拜登失禁的说法究竟源自何处？在中文社交平台微博和微信群中流传的消息，大多引用了两个 Twitter 内容，其中之一是出自内容机构 Breaking 911在9月22号发布的一段视频。配文称，几分钟前工作人员打断英国首相约翰逊的话，命令新闻媒体离开白宫。六分钟后，有288个粉丝的 Bad Infinitum 点评了这段视频，称拜登大便失禁。还有一张广泛流传的截图来自中文 Twitter 用户 True Lucia， 随后这两张截图就在中文网络平台被封存。所以现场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哥伦比亚广播公司的一位白宫高级记者埃德奥基夫在 Twitter 上发布了一系列推文，详细记录了现场的情况。他表示，在白宫椭圆形办公室，拜登总统和英国首相约翰逊会晤，讨论了新冠疫情、贸易和其他议题。当约翰逊回答第三个问题时，白宫高级助手开始大嗌，似乎打断了约翰逊的讲话，随后记者们被护送出椭圆形办公室。同时，《华尔街日报》白宫记者雷斯图西亚都转发了相关 Twitter， 称椭圆形办公室出现了混乱的一幕，约翰逊出人意料地接受了英国记者的提问，而当我们试图向拜登提问时，白宫助手们对美国记者大嗌大叫。经核查，拜登与约翰逊会晤后，约翰逊接受了英国记者提问，但是拜登拒绝了美国记者的问题，白宫助手们随后将记者请出现场，所以并没有证据支持拜登失禁的说法。各位观众，你们对这个事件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讨论。更多更详尽的新闻信息，请留意今晚6点更新的今日快讯。再会。